春夜宴桃李园序，李白。夫天地者，万物之逆旅，光阴者，百代之过客，而浮生若梦，为欢几何？古人秉烛夜游，良有遗也。况阳春照我以烟景，大块夹我以文章，绘桃李之方圆，叙天伦之乐事，群妓俊秀皆为惠怜，无人咏歌，独惭康乐，忧赏未已，高谈转清，开琼颜以作花，非与觞而醉月，不有佳作，何身雅怀？如诗不成，乏依金谷酒树。